在管理制度上，特别食品业，它在设计管理制度的时候，那个 KPI 这件事真的应该小心，应该要注意一下采购的 KPI。好，我今天不管是家族企业，好，或者是专业经理人制度，我总有一个人叫做采购者，就采购原物料的那个人，那个负责采购的人，你给他了什么样的 KPI？如果你下的 KPI 是叫他采购要不断的压价降低价格，那他会采购出什么样的东西来？好，那压到什么样的程度叫不合理？其实各行各业的采购都是这样啊。譬如说 我做 notebook 的，我采购一颗 CPU， 我把价格越来越低越来越低，他就给我 CPU 的次级品。可是我们在很多产业里面，我采购进来的原物料是相对比较容易检验的，就是说譬如一颗 CPU， 那我就验它的耐用性，它的寿命，它的什么，我可以验嘛，可以验货。食品业的检验相对困难，我们一般在检验的时候，我要有个标的嘛， 我不知道里面加了什么东西， 我怎么去验？这个就跟一般制造业是不一样的。我汽车买一颗引擎进来，我知道我要怎么验它。食品你到底要验什么？你如果不知道你验什么，你有了上亿的检验师都没有用啊。这是为什么食品业者，我访问过的食品业者，他们都没有出问题嘛。他们讲起来都是说食品业是个良心事业，你有太多是没办法靠管理制度，没办法靠检验来取得的，所以只有每一环都有良心。那良心这件事，你说可靠很可靠，说不可靠真的太不可靠了，就没良心，你真的碰到坏人的时候怎么办？所以反过来就是那个 KPI， 你不能够设计一个 KPI 让你的员工有诱因去做违背良心的事。可是如果你给他的 KPI 逼着他说一定要采购越来越便宜的东西，这才叫做采购绩效，食品业就会出很严重的问题了，因为你就会诱导他的上游或者这个员工做出有违良心的行为，而且这个行为是很难被检验发现的。